朝春分时节，畅音阁办博雅集会，奉上名士剑舞。让我们进去。哎，几位留步，今日本店有表演，只接待女宾。谁在闹事？今日是我畅音阁的大好日子，你们再不赶紧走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这位老板，您这畅音阁是开门做生意，我们呢，有钱，就是想进去搜个人，找到了我们就走。哼。前面那个好像是他，快跟上！找不到他呀，咱们都得倒霉。今日畅音阁女宾专场，特请花魁表演，男士勿进，可下来。王小姐，快进来，进来，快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小女公民恳请神明保佑，今晚宴会顺顺利利，畅音阁财源滚滚，早日还上欠款。今晚白苏公子是花了大价钱请来的，就是为了打响畅音阁博雅集会的招牌。所有人都给我打起12万分的精神来！谁要是让畅音阁丢了脸面，我就让谁丢了饭碗。是阁主。阁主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阁主，如新啊，要不是看你长得招财喜庆，早就不养你了。阁主，出事了！出什么事儿了？那位白公子腿摔折了。什么？看过大夫了吗？看过了，他说要卧床休息，少则3个月，多则半年。半年？策划了那么久，早不出事晚不出事，这个节骨眼让我再去哪儿找个男花魁啊？胭脂，首饰，司马先当火把一吧。什么动静？有人？谁在那里？你是何人？敢擅闯我畅音阁，再不放手，我就要喊人了！在下唐风，事出有因，误入此地，刚刚得罪了。长得这么英俊，武功还好，真是想睡觉就有人递枕头啊！阁主，不好了，外面来了好多人，要进来抓贼了。先让燕子星他们挡一下，我马上就来。是。你莫不会就是他们要抓的贼吧？我不是贼。咱俩做个交易，你梳洗打扮，为本店登台表演，我为你提供庇护，护你周全。只可惜，有一些钱我们挣不得，今日只招待女宾，你们进不去。
这里没有你要找的人，你要再敢闹，我就去报官差。走。唐公子，唐公子，你在这儿呢？你今天可真是我畅音阁的大恩人。你怎么了？怎么？唐公子，唐公子，你怎么了？还好只是晕了。放肆！是谁允许你自作主张对皇兄动手的？属下该死，请殿下责罚。你自作主张的确该罚，自己去刑堂领罚。是。皇兄人呢？属下跟丢了。不过十有八九是在畅音阁。畅音。哎，你不好好休息，这是要走啊？哎呀，大夫可是说了，你伤得不轻，逞什么能啊？之前我是不知道你身上有伤，不然不会让你上台的。不如你就先留在畅音阁，安全舒适。我保证啊，你赚得盆满钵满。阁主，药熬好了。为了表达本姑娘的诚意，我亲自给你喂药。喂，你莫不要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啊？你说谁是狗啊？你虽然之前救了我，怎可如此羞辱在下？阁主，刚刚张老板传来消息，说今天来了一批新的鸭子，可漂亮了。太好了！好了，不跟你贫了，你好好想想吧。我先去把它们接回来，你呢，记得喝药，回来再给我答复。走。嘎嘎嘎！此地真不宜久留。给我仔细搜。谢谢。不客气。跟我追！唐公子，昨日搭救，感激不尽，但唐某有要事在身，恩情他日定还。如心被车，怎么了？唐风走了。走了？别跑，公子，站住！小心脚下呀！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快上来！驾！
气得插上翅膀飞了，找去。是。这马车谁家的？查清楚。是。保持距离。你说你这人怎么翻脸比翻书还快啊，唐公子？我也算是救了你2次的救命恩人了，大家都是熟人了，你这不告而别，是不是有点不太妥当啊？我留了字条了。你身上有伤，外面还有人对你穷追不舍，留在畅音阁此刻就是你最好的出路了。不必了，畅音阁这种地方，唐国院有一副销售，并不想多待。这种地方？哪种地方啊？秦楼楚馆，风月场所，难道不是吗？当然不是，我畅音阁是做……你就别解释了，都逼我登台表演，那我还能误会？我看终归是上不了台面的行当，还是趁早解散为好。阁主，太好了，你把唐公子找回来了。阁主，这是咱们新版的荷花酥，你尝尝。不吃，心情不好。唐公子，要不你试试？这是新品的荷花酥。荷花酥。小时候受了罚，舒娘娘总会第一个来关心我，拿荷花酥逗我开心，给我温暖。舒娘娘，你做的果子好好吃，我也想学。等你长大了，我就把时针计交给你。好难吃。不好吃吗？虽然味道差了点，但模样跟技法，跟小时候吃到的荷花酥却有8分相似。难道说，我要找的时针记，竟然在这畅音阁？畅音阁竟然是间果子店。阁主，怎么，唐公子还没走啊？咱们畅音阁店小妖风大，池浅王八多，可别污了咱们唐公子的眼。宫阁主，之前是因为我的武断，对畅音阁有所误会，我向你道歉。你没有误会，我们是上不了台面，我们是阿谀奉承、卑躬屈膝的小人物。但也不稀罕哄骗你这个自视清高的良家公子。不是哄骗，是我自愿的。我想留在畅音阁。留下来？他怎么这么快就改变主意了？我凭什么留下你这种来路不明的人啊？凭你长得俊秀？咱们京城随便找个公子都比你长得俊秀。可是阁主，你昨天才说唐公子是你见过的最俊秀的人啊。那你如何才愿意留下我？这2天的救命钱、看病钱、误工费、疗养费、安抚心神费230两，成交。这么多钱他也答应了，是不是太爽快了些？那你武功高强，若是跟今天一样逃跑了怎么办？你得抵押个东西给我，比如说……为表诚意，我将它抵押给你，等债务还清之时，你再还给我。成交。
回来的时候你们都干了些什么呀？就是给唐公子吃了一块荷花酥呀。荷花酥？我倒要看看，这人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。阁主，我怎么有点晕啊？不要出声啊，被人发现就不好了啊！小心，小心！快走！别被人发现了！你找我就找我，抓人姑娘干嘛？大公子，是不是又是唐云出的馊主意？不是，大公子，我们找这位姑娘，那不也是为了找您吗？您放心，只要您肯跟我们走，我们保证宫阁主安然无恙。把他给我放了，回去跟唐云说，让他自己来找我。否则，别，放！哎呀，没听见大公子说吗？把姑娘放下，放下，轻点儿！快，滚！大公子，人我们都放了，我们是不是？那是厨房。哎，那我们走这个。那是我房间。那我们怎么走啊？滚着走。没听见大公子说什么吗？快，滚着走，快！大公子，我也滚！哎，好嘞。你还是不说话的时候比较可爱。得罪了。起床啦！干活儿。这些鸭子呢，每日清扫、铲屎都是你的工作啊。还有这2个大水缸，每天必须要打满。哦，对了，还有这些，全都是我的小宝贝，日3餐都需要你负责哦。啊，这些柴火必须每天一大清早就给我全部劈好。还不如让他们把你带走了。你干嘛？你。我是你老板，碰碰你怎么了？有鸭毛。被曝宫阁主相救之恩，即日起，唐风在畅音阁以功抵债，特押玉佩1块，债务还清之日归还玉佩，届时契约作废，双方立此为据。什么情况啊？唐风，你究竟是有多么喜欢我，还是对手派你来搞垮我的？这些活我本来就不会。再说了，你生意这么差，谁来搞垮你？我本来就不靠这些为生。完蛋了，亏大了！50文，30文
想到公明屋里竟然还有密室。时针机，没想到你真的在这儿。原来唐公子留下是为了这时针计。我本以为唐公子是一个正人君子，没想到竟然会做这种偷鸡摸狗、上不了台面的事情。宫阁主，你听我给你解释。好啊，你说。你碰到机关了？不就是门关上了吗？这个机关是防贼的，里面打不开。阁主，阁主！从你说要留在畅音阁，我就觉得不对劲。果然你另有所图，竟是冲着我这本时针记来的，还故意纵火，弄出大动静，声东击西。我没有纵火，就是弄了些浓烟出来。还算你有点良心。哎，你是通过荷花酥推断出时针记在我这儿的？对啊。不过我也很好奇，你怎么会有这本书？是一位故人赠送于我。那你怎么知道的？也是一位故人跟我提到过这本书。算了，你不想说可以不说。不过你连挑水劈柴都不会做，要这本书有何用啊？谁说做果子非要学会挑水劈柴的？你店里的荷花酥，外皮既不暄软也不酥脆，内里也不够软糯，还甜得发齁，丝毫不得精髓，干脆叫千层面算了。你不要在这跟我班门弄斧。若是光靠动嘴皮子就算懂果子，那谁都能当厨神了。哎，那若我可以证明我精通制作果子，是不是就有资格了？等我出去，我做给你看。找到了吗？没有。再去找。哎，是。去哪儿了？唐风，你这个大骗子，你骗我！这样喊出来会舒服很多，你要不要试试？这样喊有用吗？你试试啊！对不起啊，我逼不得已。本阁主接受你的道歉啊。总算找到你了，阁主。我想留在畅音阁做果子，真心的，这句话没骗你。我信你。但你可不可以答应我，别逼我做我不想做的事？一言为定。不过我要先试试你的果子。一言为定。既然要试果子，那我指定4款试试你的手艺，你可别想蒙混过关。此次出来就是要寻找时针记，这书是舒娘娘毕生心血，可惜在民间丢其原味。我想让更多人能尝到真正的荷花酥，品食物珍馐，让时针记发扬光大。这荷花酥口感丰富，层层酥脆，确实与时针记描写的味道一样。这唐风他还真有点本事啊！这果子味道确实不错，唐公子的手艺真是运金成风，让我刮目相看。我收回说你班门弄斧的话，只不过这个红豆糕，只不过什么？
不过口感过于扎实，难以下咽。若是能在内馅里加入果仁，例如含花、甘糖，便可以中和粉质，还能增加一味果味的清甜。此举确实可行，不过你有这等技能，为何畅音阁的果仁会如此难吃？我们家阁主只会吃灰色的，全都炸锅了。不是，谁说我一定要会做的呀？知道好吃不就行了吗？而且我现在不是有唐大厨女了吗？那现在我可有资格进行点评了？有，太有了！之前是我有眼不识金镶玉，未能发现你有这种本领。要不我们换个地方谈谈？哎，王夫人，您来了！您来了！畅音阁的荷花酥比以前好吃太多了。里面请。哎，别急，每个人都能买到，每个人都能买到，不用来，您请，您请。来这边看看。李夫人，哎，扣除面粉、劳工成本36两，净赚43两。按照我们分成3、7分，我要分你12两9钱。我的大发善心，多分你1钱。真是算盘精转世。算盘打得精，马褂改背心。你呢，跟着我好好混，保证你啊赚个盆满钵满。就是最近我考虑，你要不要每天再多做一些啊？钱串子，你懂什么？我攒钱是有大用处的，好不好？我要攒够500两，然后去参加果子大赛，赢得天下第1品，让畅音阁名扬天下。就你，哼，还天下第1品？